零排打好了啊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加油啊，一定要记得加柴油，然后尿素也要加一下。出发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检查一下啊，车辆的一些门啊、舱门啊、加水口啊有没有关掉啊？我们这次就忘了关这个加水口。游戏最重要的话就是这个支腿啊，一定要收起来。尿素啊，我们加的这种小桶的啊。依维柯的话，最好是用这种小桶装的啊，不要用这种大枪。小桶的尿素啊，会比较纯净一点。这个尿素啊，这个回气孔啊，一定要给它戳一个，否则的话不是很好加，加不进去。我们自己给它戳了2个小孔子。我们把车辆的整个负量已经做了调整，包括整个配重。我们感受一下这个驾驶的感受。我们先走一段小路。依维柯的话，它整个车的动力还是非常足的 3.0T， 然后的话是变速箱的话是 8AT 的，整个换挡啊还是比较平顺的。这也是我们依维柯底盘作为一个 C 型房车啊是非常适合的这么一个底盘。柴油车跟我们普通的轿车还是有所区别啊，大家就是踩油门的时候不要担心这个油门的这个大小，这样子的话也不容易积碳啊，尤其是我们国六的车，转速高一点问题不大的。房车有没有异响也特别重要啊，所以说每次的话车好的话，我们都会做一个路试啊，看一下车有没有噪音。我们开了一段距离啊，感觉还行就是这种普通的路面啊都没有问题。到时的话，一些稍微差一点的路段，我们再做一下测试。依维柯的话，还有这样一个 ACC 的巡航功能啊，可以做一个选配啊。我们这台车就配有这个 ACC。ACC 的话，对于房车驾驶还是非常重要的啊。我们可以自动攻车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长途驾驶啊就不会太辛苦。卡车啊，它已经自动降速了，我们要转方向。我们转一个方向之后啊，就自动